来云体验一下被小猫咪包围的感觉。小皮蛋，嘿嘿嘿嘿，芝麻糊，芝麻糊，小夹子，我来了，长鼻子，你们都让一让，让一让，我没地方待了。哎，我先坐下来，累死我了。怎么能打他呢？天天欺负我的小鼻嘎，你吃这个，你就吃这个。凭啥就我没玩呀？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你就吃这个嘛，你就吃这个。我今天少带了一个碗，都一样的啦。嘿，怎么还跑了？嘿嘿，他一定要吃有碗的。脏鼻子又被他吓跑了。脏鼻子，脏鼻子，你吃这个。芝麻糊太要面子啦，脏鼻子不是吃的挺香吗？那不一样，我是猫王，猫王的牌面必须得有。